当你的女朋友没胃口时，就给她做这个无敌香的我很好拌饭吧。哇，太下饭了！只需要2种食材，碗里打3颗鸡蛋，调个料汁儿，2圈生抽，1圈老抽，半圈醋，牦牛、白胡椒粉、五香粉，1勺零卡糖，1丢丢盐，1小杯清水，搅发椒油，再准备一点水淀粉，起锅烧油，下入3肥7肉的猪肉。我就说怎么没看到这个纸？千万不要学我家人们。重新起锅，真的不会吃中毒吗？你比黄磊老师还狠呢！把水汽炒干，加入葱蒜，炒出香味，倒入刚刚的鸡蛋，蛋白煎至凝固，倒入酱汁儿，盖焖一会儿，好了，淋上水淀粉，给它勾个芡儿，直接盖在米饭上，撒点葱花。好喜欢这个溏心蛋呀！哇，太香了！妈呀，满嘴的那种猪油香。哎，这个灵魂溏心蛋，每一口都超下饭，好满足啊！好了，试吃结束。你在干嘛呢，老公？我想吃猪脚饭。咦，我来吧，我来吧。猪脚要把它卤一下呀。准备一个破枪，把猪肘的表面烤一烤，猪蹄也烤一烤，烤成这种焦焦的。用钢丝球刷干净，冷水下锅，葱姜、料酒，可以加2块猪皮，焯个水，捞出来。起锅烧菜籽油，加入葱姜蒜、红葱头，中小火炒香，再加入大料，有啥就放啥，炸的焦焦的，沥一下油，加点这个大地鱼干，好臭啊，这鱼干！把大料装进麻袋，重新起锅，大料、生抽、老抽、八雕酒、冰糖、鸡精、2勺盐，炸的葱油、小色素，有条件的加高汤，没条件的1勺3花蛋奶，还得是你。倒入开水，盖煮2个小时，时间到，加一根潮汕肉卷儿，鸡蛋儿，再卤半个小时，捞出来，拔掉骨头，太美了吧！咚咚的盖在米饭上，猪蹄儿、肉卷儿、蔬菜、酸菜，来1勺汤，来尝尝看。这肥肉炖的肥而不腻，但是猪蹄太过瘾了，特别的那种 Q 弹，吃起来爽爽的，稍微淡了一些，再加点盐就无敌了。太爽了！你在干嘛呢，宝？做滑蛋鸡肉饭，我来吧，我来吧。鸡蛋不是现在滑的呀。先给鸡腿做个去骨手术，擦干水分，切成大块，加盐、黑胡椒，1圈料酒，2勺淀粉，抓匀腌制半个小时，调个料汁儿，2圈生抽，牦牛，2勺零卡糖，盐、黑胡椒，小杯清水，抹发椒油，起锅烧油，热下入鸡肉，煎至2面金黄，煎好了盛出来，用锅里的底油炒一下洋葱，鸡肉铺上来，淋入料汁儿，盖小火焖5分钟。Later，时间到，给它收个汁儿，再把蛋液淋进来，把蛋液焖熟，最后来点葱花，咚咚咚咚，感觉好好吃呀，盖在米饭上。太有食欲了吧？哦，好好吃，这鸡蛋好嫩滑呀。哇，嫩嫩的鸡肉，这一勺谁不迷糊？酱汁鲜甜鲜甜的，一定要拌着米饭。4舍5入又是减脂餐。你在干嘛呢，老公？炸到一个泡面的神仙吃法，先挤一大坨番茄酱，再加100毫升牛奶，开小火给它搅匀，再加半块咖喱，把咖喱熬化，火腿肠剪进来。这玩意真的能吃吗？敬请期待吧。稍微炒一炒，泡面放上来，倒入开水，没过面条，盖煮5分钟。Later，时间到，给它收个汁儿。看着还不错哎，快尝尝，要不你先尝尝吧。闻着味儿巨香，挂满酱汁儿，啥味儿？酸酸甜甜的，带点很浓的咖喱香，绝对不是黑暗料理啊！真的假的？真的，硬到糊嘴的感觉太棒了，好香啊！我操，是不是啊？你再下一份。你在干嘛呢，宝？我想吃泡面炸鸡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鸡肉要把它腌制一下呀。先把它切成鸡柳，加盐、黑胡椒，2勺玉米淀粉，30克牛奶，花匀腌制半个小时。调个料汁儿，1勺蒜末，1勺韩式辣酱，番茄酱，牦牛，1圈生抽，1勺零卡糖，蜜蜂，半杯清水，搅拌椒油，泡面砸碎，倒出来，腌好的炸鸡放进来，均匀的裹上泡面，放在烤盘上，多喷点油，送进空气炸锅，180度烤15分钟，好了。真的有炸鸡味儿耶！锅里加1块黄油，小火融化，加2勺零卡糖，1圈生抽，蜜蜂，这就是蜂蜜黄油酱。倒入一半的炸鸡，翻拌均匀，出锅，把刚刚调的酱倒进来，熬至浓稠，倒入剩下的炸鸡，翻拌均匀，出锅。哇，还是双拼的，直接实现炸鸡自由。哇，奶香奶香的，好好吃啊！又香又脆，原来鸡肉也好嫩，吃起来一点负担都没有。再也不点外卖了。
每当我不想吃饭的时候，男朋友都会给我做这个超级无敌东北大饭包，真的太香了，姐妹们！油热倒入鸡蛋液，开大火滑散，来一包东北大酱，半圈老抽，一勺零卡糖，炸香了盛出来，冷油下花生米，开小火炸至酥脆，茄子土豆上锅里熟，蒸好了拿出来，把土豆压成泥，茄子剪碎备用，大白菜叶子清洗干净，擦干水分，米饭也蒸好了，开始组装，一勺大米饭，一勺土豆泥，茄子。青椒、葱花、香菜、花生米儿，一根大肉肠，一勺鸡蛋酱，辣椒油，把它拌匀。哇，这米饭看着嘎嘎好吃。那必须的。这好了，铺在白菜叶上，它包起来。哇，好大一个呀！中间切上一刀，哇！一口下去黏黏糊糊的，太好吃了吧！哇，太有东北那味儿了。里面的鸡蛋酱炸的超香，这个下去一天都不用吃饭了。当你的女朋友非要吃小龙虾包子时 ，Spider-Man。准备2斤龙虾尾，清洗一下，水开下锅，加入姜片、料酒，稍微煮一下，捞进冰水里，开始剥壳，大功告成。冷油下葱姜蒜，加一勺豆瓣酱，火锅底料，把底料炒化，加入小龙虾，翻炒均匀，圈生抽，半圈老抽，一勺宁卡糖，小米辣，感觉已经可以开饭了。再加一罐啤酒，煮到收汁儿，差不多了，盛出来。300克面粉，8克白糖，3克酵母粉，和拢均匀，少量多次，加入温水，搅到没有干粉，下手揉，揉成光滑的面团，请发至2倍大。发好了，拿出来。怎么这么黏呀？跟口香糖一样，不想的丝儿都没我这么黏。加点干粉揉搓一下。好了，这回来了，搓成长条，分成小剂子，搓圆，擀成包子皮，放一坨龙虾馅儿，用你熟悉的方法包起来。两下子，洒水啦，搅一下。那个是什么？透油虾包啊，先透出来啊！再次醒发10分钟，开大火上气了，蒸15分钟，再关火焖5分钟，见证奇迹的时候。咦，这是啥呀？柳叶大饺，别急，还有一层。哇，咚咚咚！小龙虾烧麦。哇，你去哪里能吃到这么足的小龙虾馅儿包子呀？里面的小龙虾太好吃了。这个馅儿还是很香很香的。就是这皮擀了个寂寞。你在干嘛的吧？做可乐鸡腿饭。我来吧。可乐不是现在倒的呀。先把米饭煮熟，鸡腿给它去个骨，擦干水分，切成小块，加入姜片，2圈生抽，1圈老抽，1圈料酒，黑胡椒粉，抓匀腌制20分钟。油热下锅，煎到发面焦焦的，倒半瓶可乐，盖小火煮10分钟。开锅，加一丢丢盐调味，大火收个汁儿，最后撒上白芝麻，盖在米饭上。哇！好有食欲啊！饭看来也太香了吧！哇，香晕了！鸡腿吃起来超级嫩，哇，饭绝了，这酱汁，香甜香甜的，每一口都是肉跟饭，太爽了。当我心情不好的时候，男朋友都会给我做这个红糖糍粑，外脆里糯，超好吃。碗里加200克糯米粉，20克零卡糖，慢慢加入温水，搅到没有干粉，上手揉，揉成光滑的面团，擀成一个厚厚的长方形，切成1厘米的小条条，整理一下，这样就好了。起锅刷油，把毛毛虫放进来，小火慢煎，好像糍粑的味道。你做的不就是糍粑吗？都忘记自己在做啥。现在大脑就像你的衣服，一团乱麻。煎成4面金黄，给它摆个盘儿，筛上一层黄豆粉，15克红糖，15克水，开小火给它熬浓稠，淋在糍粑上。好漂亮呀！快尝尝看。外壳好酥啊，里面糯糯的耶。越吃越香哎！我上这个糖糖真的好香啊，饭后小甜点，好像早餐店卖的那种糍粑呀。自从男朋友学会了这个糖醋凉面，我已经3天没吃大米饭了，真的太香了，姐妹们。酸甜清爽。先来调个酱汁，葱花、蒜末，1勺粗辣椒，1勺细辣椒，白芝麻，淋上热油，加2圈生抽，2圈醋，半圈老抽，零卡糖多来点，牦牛，一点点香油，搅拌周油，水开下面条，煮熟了捞出来过凉水，倒回料汁里，来点黄瓜丝儿、花生米儿、香菜，搅拌一下，这就好啦。哇，好好吃啊，吃起来特别凉快，酸酸甜甜的。哇，夏日小凉面绝了，一点都不输街边卖的那种这。凉面太爽了，现在又来上一碗，太过瘾都。被你吃完了。
是男朋友用1斤鸡胸肉给我做的脆皮淀粉肠，香香酥酥，真的太好吃了。哇，就是那个味道。鸡胸肉提前给它冷冻1个小时，切成大块，放进绞肉机，加100克肥猪肉，10克盐，10克零卡糖，5克鸡精，5克白胡椒粉，2克十三香，2克红曲粉，20克姜汁，搅打均匀，打出这种科技感。250克红薯淀粉加250克冰水，混合一下，倒回肉馅里，继续搅打，差不多啦。准备一个灌肠器和肠衣，把肉馅放进灌肠器里，肠衣套上来，开始灌肠。两头用绳子绑紧，分成小段，香肠项链。冷水下锅，开盖煮40分钟，煮好了放进冰水里，冷却之后用剪刀剪开，撕开来看一下，感觉好 Q 弹呀。花刀，调一个蘸料，2勺粗辣椒，2勺细辣椒，1勺孜然，1勺白芝麻，来点五香粉，淋上热油，番茄酱、甜面酱，索林卡糖，左发椒油，油热下锅。这么粗没有味道的，蘸料有味道就行。炸子金黄椒酥，刷上秘制酱料。哇，好酥好香啊！哎呀妈，太还原了，好好吃啊！虽然大了点、丑了点、粗了点，但是完全不影响它的味道。就是太费功夫了，有些钱吧，还是给别人赚去。每当我不想吃早饭的时候，男朋友就会给我做这个好看又好吃的鲜虾锅贴，焦香酥脆，太美味了。一口爆汁。新鲜的大虾，去掉虾线，剪掉虾头，剥出虾仁，加盐、黑胡椒、料酒，抓匀腌制一下。锅里加1碗水，1勺花椒、葱姜，煮开了加一块浓汤宝，把它熬化，过滤出来。肉馅里加1颗鸡蛋，圈生抽、黄牛、香粉，给它搅打上劲儿。少量多次加入葱姜水，混合均匀。葱花滋上热油，饺子皮上放1坨肉馅，2颗虾仁，先捏4个小角，再把两边竖起来。哇，好可爱呀！大功告成，平底锅刷油，锅贴放进来，把底部煎得焦焦的，倒入淀粉水，小火焖6分钟。时间到，来点葱花、黑芝麻，把水淀粉收干。感觉好好吃呀！哇，口下去这个虾太过瘾了，哇，太香了，肉馅调的特别好吃。辣油温一温，否则一顿吃一锅。你的女朋友半夜喝多了，就给她煮一碗暖乎乎的3鲜豆腐汤吧。削新鲜的大虾，去掉虾线，虾头剪下来，虾壳去掉，再开个背，油热下虾头，姜片，倒出虾油，倒入开水，煮个3分钟，虾头捞出来，汤留着备用。油热下2个咸鸭蛋，铲碎，加入葱姜，翻炒出虾仁，翻炒一下，加入刚才的虾汤，看着奶白的汤，香菇、海鲜菇。煮个2分钟，再加入豆腐、麻豆，再煮个2分钟。调味只需要来点白胡椒粉、咪咪盐，来点葱花，看着就好鲜呀，就像加了科技一样。哇，好鲜啊！哇，真的一点都不咸，鲜香的味道，甚至有点鱼汤的感觉。这几个食材怼一块真的绝了，吹着空调喝着靓汤，特别爽。汤界的天花板。当我身材管理期间，男朋友都会给我做这个东北蘸酱菜，真的比沙拉好吃100倍啊，姐妹们！太幸福了。准备点爱吃的蔬菜，黄瓜去皮，切成手指粗细的条；甜椒也切条，胡萝卜、青椒切段，葱段、香菜、苦菊、生菜、小萝卜、洋葱，千张切成大方块。水开下锅焯一下，去一下豆腥味儿。大功告成，碗里打4颗鸡蛋，充分搅散。起锅烧油，油热倒入鸡蛋液，快速滑散，加1包东北大酱，1圈生抽，1勺零卡糖，翻炒均匀，出锅。好香啊，这个酱，赶紧给我包一个。我给你来一圈，卷起来，1勺浓香鸡蛋酱。真想给你们尝一尝。哇，东北人是怎么发明出来的？这个太香了。哇，这鸡蛋酱绝了，每一口都是脆脆的。别看这食材普普通通，这一口肉都香。你的女朋友没胃口时，就给她做这个香香辣辣的宽粉牛蹄筋吧。真的超软烂。准备2斤牛蹄筋，冷水下锅，加葱姜、料酒，焯水后捞出来，长得像蛏子一样。热锅凉油下冰糖，熬至枣红色，下入牛蹄筋，翻炒上色，加入屏幕上的大酿，爆出香味儿，再加1勺黄豆酱，1勺郫县豆瓣酱，炒出红油，加2圈生抽，1圈老抽、麻牛、花椒粉、白胡椒粉，翻炒均匀，转入冻锅，倒入开水，没过食材，盖小火炖4个小时，水烧干了就加开水。时间到，已经很软烂了，再加入宽粉，煮个5-6分钟，最后加入青红椒，翻拌均匀就好了。这个喷不了，这个是真的馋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入口即化。哇，好软烂啊！这是牛筋吗？来口小米饭，但是太下饭了，宽粉都没有牛蹄筋好吃了。
你在干嘛呢，宝？我想吃脆皮鸡腿。我来吧。鸡腿要把它腌制一下呀。先用叉子插几个孔，加入盐、黑胡椒、姜片、蒜片，1圈料酒，2圈生抽，1勺宁卡糖，抹牛，抓匀腌制1个小时。准备一下炸鸡粉，面粉和淀粉1:1，加一点椒盐，混合均匀。腌好的鸡腿裹一层鸡蛋液，再裹一层粉，放进空气炸锅，蒸一层油，190度烤半个小时，撒上椒盐。哇，里面特别多汁儿，外面酥酥脆脆的，就是外面那种炸鸡腿的味道。完吧，宵夜这么吃真的好幸福啊！女朋友想吃你豆腐时，就给她做这个酱香浓郁的葱烧豆腐吧。哇，太下饭了吧！调个酱汁，大葱斜着切段，放进碗里，加2圈生抽，半圈老抽，1勺盐，1勺零卡糖，抹牛，2勺淀粉，半碗清水，左把椒油，起锅烧油，1整块老豆腐下锅，直接用勺子捣成小块，给它煎一下，煎至6面金黄，倒入料汁，盖小火焖3分钟，时间到，好香啊！大火收个汁儿，出锅，哇，给它拌一拌，这也太有食欲了吧！哇，葱香浓郁的，好好吃啊！哇，每一颗米饭都裹满酱汁，豆腐软嫩入味，这一碗2块钱的快乐，哇，太满足了。你在干嘛呢，宝？给你做辣条炒饭。我来吧，炒饭不能用生大米啊，要用隔夜的剩米饭，把它搓散备用。2颗鸡蛋，加盐搅散，准备点洋葱、火腿肠、蔬菜粒、辣条切成小块，起锅烧油，油热下鸡蛋，把它炒散，盛出备用。加入洋葱、火腿肠，炒到焦焦了，加入蔬菜、米饭，翻炒均匀，鸡蛋回锅，加入亲嘴骚，炒匀了，加1圈生抽，半圈老抽，1勺零卡糖，孜然粉，翻炒均匀，撒把葱花，出锅。也太香了吧！哇，一口下去超级香，米饭和辣条的搭配太奇妙了，哇，太好吃了吧！辣条的香辣味全都炒进去了。真的是锦上添花，家里有清水烧的一定要去试一试啊！是女朋友减了15斤最爱吃的清炖牛肋条，软烂滑糯，真的巨好吃啊！满满的蛋白质啊！准备2斤牛肋条，切成小条，冷水下锅，加葱姜、料酒，煮开了，撇去浮沫，牛肉捞出来，重新起锅，加入葱姜、洋葱，注入开水，盖小火炖1个半小时，调个料汁，葱花、香菜、小米辣，圈生抽，圈醋，1勺宁卡糖，抹牛，香油，1勺油泼辣子，再来1勺牛肉原汤，搅和，时间到，把大料挑出来，加2勺盐调味，最后撒把葱花，闻起来奶香奶香，这一口谁不迷糊？哇，好嫩好香啊！哇，这个肉质吃起来糯糯的，小到这里占绝了。减脂期这么吃不要太爽，明天要瘦死了。是男朋友用3张手抓饼给我做的培根大虾披萨，芝士浓郁，外酥里香啊，姐妹们！哇，太好吃了！把3张手抓饼叠在一起，放软了之后，用擀面杖擀大一点，边上放1圈煮熟的年糕，撒点芝士碎，把边边卷起来，锅里加1块蚝油，倒入洋葱和番茄丁，翻炒出汁儿，加入番茄酱，1圈生抽，翻炒均匀，加点欧芹碎，炒好的披萨酱加进来，涂抹均匀，铺满培根、虾仁、小番茄，这也太多料了吧！披萨不但料得加满，洋葱、青椒，最后撒上马苏里拉芝士，放入预热好的烤箱，200度烤25分钟，咚咚咚咚，切开来看一看，烤得好酥脆呀！哇，好香啊！汁水超丰富，太像披萨了，每一口都有肉和芝士，好还原啊！这边边上加的年糕绝了，吃起来糯糯的。不是那种硬边，感觉太棒了。你在干嘛呢嘛？做咖喱猪排饭，我来吧，猪排要把它炸一下呀，先用擀面杖敲一敲，再拿叉子插几个眼儿，加盐、黑胡椒、橄榄油，涂抹均匀，腌制半个小时。腌好的猪排先拍1层面粉，再裹1层鸡蛋液，最后裹上面包糠，放进空气炸锅，喷点油，180度烤半个小时。起锅烧油，油热下洋葱，把洋葱炒软，加入胡萝卜、土豆，翻炒均匀，放1块嘎类，注入生命的源泉，盖小火煮20分钟。时间到，开大火收个汁，熬至浓稠，猪排也好了。哇，把它切一下，好酥脆呀！放进盘子里，淋上嘎类。哇，这也太有食欲了吧！尝尝这个大猪排，哇，这猪排也太过瘾了吧！一定要一口猪排口饭。这一口宣判封顶，咖喱拌饭真的无敌。这是女朋友减了15斤最爱吃的萝卜炖牛腩，我愿称之为夏日减脂神器。哇，大口吃肉太爽了！新鲜的牛腩切成小块，冷水下锅，加葱姜，煮开了，撇去浮沫，把牛肉捞出来，起锅烧油，下入葱姜、白芷，炒出香味，加入牛肉，翻炒
均匀，倒入滚烫的开水，水要多一点。健身教练说了，晚上饿了就得多吃哦。再配一碗大米饭。小火煮1个小时，趁机再练2把。哎呀，谁能卷得过你呀？不行，太热了练不动了。加入萝卜块，再炖半个小时，最后加2勺盐、白胡椒粉，撒点葱花香菜就好了。哇，牛肉真的特别软啊，原汁原味的。加了萝卜好清爽呀，清甜可口的。这不得配碗大米饭呀？你有一个爱吃东北菜的女朋友，一定要给她做超级下饭的小鸡炖蘑菇。老香了。准备1只大公鸡，剁成小块，给它泡出血水，擦干水分，起锅烧油，下入葱姜，给它炸焦，加入屏幕上的大酿，炒出香味，倒入鸡肉，不要翻动它，煎到变色，翻炒一下，炒出美拉德反应，加1圈料酒，2圈生抽，2圈老抽，牦牛，1把冰糖，翻炒上色，泡好的干香菇加进来，翻炒均匀，转入炖锅，倒入开水，香菇水，盖小火炖40分钟，开够，加入粉条，把粉条煮软，撒把葱花。东北菜3要素：吃黑、椒黏、齁咸。精髓。哇，糯糯的粉条，吸饱了汤汁。哇，超烂乎，汤汁真的巨鲜，干香菇就是不一样，嘎嘎呜。真想邀请2个粉丝来一起尝尝。自从男朋友学会了这个炒辣条子，我已经3天没吃大米饭了，香辣 Q 弹，巨好吃啊，姐妹们！完了嘛，梦中情面。碗里加200克面粉，2克盐，慢慢的加入凉水，搅到没有干粉，揉成面团儿。醒面10分钟，醒好了拿出来，揉成光滑的面团儿，一分为2，擀成厚厚的圆饼，刷1层油，盘子里也刷1层油，放进来，再次醒发半个小时。醒好了切成长条，取1根拽成长条，水开下锅，煮个2-3分钟，捞出来过凉水。牛肉里加1圈料酒，1圈生抽，牦牛，白胡椒粉，抓匀腌制10分钟，吞油锁水，起锅烧油，下入牛肉，保持变色，盛出来，重新起锅，加1勺这个新疆辣皮子，也可以用郫县豆瓣酱，倒入番茄、洋葱，把它们炒软，加入屏幕上的料汁，翻炒均匀，再加入青红椒，牛肉大火翻炒，把条子回锅，翻炒均匀，出锅。太香了，看着。哇，太好吃了，面条 Q Q 弹弹的，太香了，酱汁浓郁，特别香，这里面配菜都好好吃啊，很手工制作的面，比菜场卖的还好吃。你的女朋友没胃口时，就给她做这个简单美味的葱油焖鸡吧。那你看绝了。准备几条鸡腿儿，剁成小块，清洗一下，擦干水分，加1圈酿酒，2圈生抽，1圈老抽，牦牛，白胡椒粉，1勺淀粉，抓匀腌制20分钟。起锅烧油，下入姜片、葱段，炸得焦焦的，捞出来，下入鸡肉，中火煎一下，煎出梅拉德反应，把刚才的腌料倒进来，小火焖10分钟。时间到，来点零卡糖提个鲜儿，大火收个汁儿，撒把葱花、白芝麻。先给粉丝尝一口，哇，鸡肉好嫩滑呀，超级嫩，用鸡腿肉做真的太过瘾了，太下饭了，嘎嘎下饭，2步就搞定的感觉。少放点油，不又是减脂菜吗？当我不想吃早饭的时候，男朋友都会给我做这个番茄鸡蛋疙瘩汤，酸酸甜甜，太好喝了。酸爽开胃啊！碗里加1大勺面粉，水龙头开到最小，不停的搅拌，搅成这种面絮的状态。番茄改十字花刀，用开水烫一下，轻松去皮，丝滑呀。切成小番茄块，起锅烧油，下入葱花，炒出香味，倒入番茄，翻炒出汁儿，加1勺番茄酱，1圈生抽，1勺盐，2勺零卡糖，翻炒均匀，倒入开水，把面絮子抖进锅里，给它搅开，加1把青菜，淋入鸡蛋液，轻轻搅和搅和，最后淋点香油，香喷喷的疙瘩就好了。小时候我奶奶就爱做这个，现在爷爷做给我吃。怎么回事？哪来爷爷？哇，酸酸甜甜的，这小疙瘩 QQ 弹弹，哇，真的好好吃啊！我感觉我能喝3碗。你有一个爱吃牛肉的女朋友，就给她做这个鲜香滑嫩的牛肉炒虾仁吧。又香又辣。新鲜的大虾，剪掉虾头，剥掉虾壳，再开个背，去掉虾线，加盐、黑胡椒，1勺淀粉，抓匀腌制一下。牛肉加白胡椒粉，1圈生抽，牦牛，2勺葱姜水，2勺淀粉，抓匀腌制15分钟，喷油锁水，调个酱汁。碗里加入屏幕上的调料，左把椒油，起锅烧油，下入虾头，炒出虾油，虾头捞掉，再下入虾仁，炒到8分熟盛出来，再用锅里的油炒一下牛肉，再次滑散，变色了，加入虾仁，翻炒均匀，再倒入料汁，开大火把汤汁疏浓，最后加入蒜苗、小米辣，翻炒均匀。闻起来真的好香，哇，就饭店里炒出来的一样，满满的锅气。哇，牛肉嫩滑，加上虾的鲜香。
好吃。你的女朋友快来姨妈时，一定要学会这3款养生小甜品。姨妈前是你的暴躁期，谁暴躁了？我爸的。锅里加入屏幕上的食材，倒入开水，小火煮40分钟，再加入枸杞、红糖、1包阿胶速溶粉，搅拌融化，倒入牛奶。姨妈前一周每早来一碗5红营养跟美味又营养，姨妈期也能舒服些。好香甜啊，好喝。姨妈时是你的脆弱期，来一碗暖心红糖麻薯，200克牛奶，10克零卡糖，30克木薯淀粉，开小火不停的搅拌，搅到丝滑浓稠，倒进红糖水里。好喜欢这种糯叽叽的，特别治愈。姨妈走了，正是补一补的时候。锅里加入姜片、红枣、红茶、红糖，炒至冒烟，倒入开水，煮5分钟，捞出料渣，加入西米，小火煮20分钟，再关火焖10分钟，加入东阿胶速溶粉。阿胶真的很适合女生养生，偷懒的话用开水冲一下很方便，加点牛奶就很好喝了。冬天就得把奶茶换成这个阿胶姜糖奶茶好了。颜值好高呀！哇，浓浓的姜茶加上淡淡的焦香味儿，喝着身上暖烘烘的。看你小脸蛋白里透红的，以后我坚持给你做。老公辛苦啦，我好像又要来姨妈了。哦。你的女朋友没胃口时，就给她来一碗简简单单的鱼香肉丝盖饭吧。哎呀妈，一吃一个不吱声。新鲜的猪里脊冷冻一下更好切丝儿，加半圈料酒，1圈生抽，2撮淀粉，抓把椒油，喷油锁水，腌制10分钟。泡好的木耳切丝儿，胡萝卜切丝儿，青椒也切丝儿，调一个鱼香汁儿，2圈生抽，2圈醋，2圈料酒，1圈老抽，3勺零卡糖，1撮淀粉，半碗清水，搅把椒油，起锅烧油，油热下入丝儿，快速滑散，炒到变色盛出来，重新起锅下葱姜蒜，炒出香味儿，来一勺郫县豆瓣酱，炒出红油，下入蔬菜，把蔬菜炒软，猪肉回锅，翻炒均匀，淋入鱼香汁，大火收汁儿。真的是一股子鱼香味儿啊，好香啊，特别下饭。跟饭店比可能比不过，但是绝对比食堂好吃。有外面吃根本吃不到肉丝儿，鱼香你也吃不着。你的女朋友没胃口时，就给她做这个香香糯糯的虎皮鸡爪吧。哇，不用油炸都好好吃啊！新鲜的鸡爪做个美甲，冷水下锅，葱姜、料酒，焯一下水，煮开立马捞出来，把表面的水分晾干，加入老抽，涂抹均匀，放进空气炸锅，200度烤25分钟，中途翻2次面，把鸡爪充分的烤干，但是不要烤焦。哇，可视化炸锅好方便呀！是吧？这款妙洁美肌可空气炸锅有360度可视化大窗口，可以随时观察食物的状态，不容易烤糊夹生。无涂层的炸锅用起来更放心。烤好了，迅速放进开水里煮10分钟左右，就可以快速出虎皮啦。捞出备用。油热下大料炒虾，鸡爪回锅，加入屏幕成粉调料，翻炒均匀，倒入开水，小火炖半个小时，再给你烤个旺仔蛋挞，1颗鸡蛋加1小瓶旺仔，搅把猪油，火筛到蛋挞皮里，放进空气炸锅，选择蛋挞，13分钟就好了。烤得好漂亮呀！用完了折叠起来，放在厨房美观又不占地方。鸡爪好了，大火收个汁儿。哇，真的超亮火！哇，嘴巴一抿就化了，超软糯啊，没有油炸都这么成功，一点负担都没有了。这蛋挞也好好吃啊，烤得好到位啊！咱这宵夜吃出了早茶的感觉。你的女朋友吵着要吃福鼎肉片时，准备一条猪后腿肉，去掉肥肉，筋膜也去掉，切成小块，放进绞肉机，300克猪肉，加2克姜末，半勺盐，半勺零卡糖，白胡椒粉，50克冰块，搅打20秒，再加50克冰块，搅打30秒，再加50克冰块，还是30秒，100克木薯淀粉，分2次加进来，每次搅打20秒，大功告成。哇，好粉嫩呀！像口香糖一样铺平整。碗里来1勺猪油、葱花、香菜，1圈生抽，半圈醋，丢丢盐，紫菜，根据个人口味调。水开转小火，用勺子顺着碗边刮下来。吃不完的肉你可以放冰箱里冻着。吃多少老妹儿？全要了。煮到全部飘起来，连汤带水的出锅。你这个怎么像肉丸汤啊？不正宗，不见人看了都摇头。哇，吃起来像面疙瘩一样，Q Q 的，又软软的。好像没啥味儿。反正比肉丸子好吃。明天我一定要去福建尝一尝。直接打飞机去吧。
当你的女朋友想吃麻辣火锅时，不是重庆去不起，而是家里更有性价比。这么多肥牛卷儿，够不够孩子？够了够了。毛肚改一下刀，切成自己喜欢的形状。新鲜的牛里脊加一颗蛋清，撒盐、鸡精、零卡糖、辣椒粉、花椒粉、食用油，抓拌均匀，两面沾上辣椒碎，腌制20分钟。黑虎虾搅成泥，加一颗蛋清、盐、白胡椒粉，搅打上劲儿，加上马苏里拉芝士，大功告成。一包底料加2瓶矿泉水煮开，先尝尝毛肚面，7上8下。先吃辣，哇，又脆又爽。哇，这也太过瘾了吧！每一根都挂满了牛油，特别入味。来一份，跟外面火锅店一模一样，真好吃。哇，你这一筷子，厚切肥牛，拔实得很，芝士虾滑，比我拳头还大，大片的麻辣牛肉，好辣。你的女朋友没胃口时，就给她做这个酱香浓郁的3汁焖锅吧。哇，过年就得这么吃啊！新鲜的鸡翅两面改刀，加入屏幕上的调料，抓匀腌制半小时。蔬菜全部切小块，加盐、辣椒粉，抓拌均匀。3勺黄豆酱，2勺甜面酱，2勺番茄酱，2圈椒椒碱盐生抽，1圈老抽，黄牛、零卡糖、鸡精，搅拌均匀。油热下锅，中小火炒出香味儿，加入半碗开水，炒匀。少量多次加入水淀粉，炒到浓稠就好啦。盛出来，锅底来一大块猪油，铺上蔬菜、鸡翅、大虾、肥牛，盖，中小火焖5分钟。你在玩啥呢？龙年我也要加油，看看今年能不能发大财。哎，他说我荣华富贵，你是不是要给我加零花钱了？看你表现。开盖，酱汁搅拌，铺在食材上，盖，再焖15分钟。好了，好香啊！翻炒一下，再来一口小鸡翅，这酱绝了，哇，特别入味的菜，真的真的太好吃了。太下饭了我，们一定要加红薯块，又香又糯。谁发明的呀？